同样是社会意外消息，寿丰乡丰里村在7月22号发生了一起命案。蔡姓和高姓两名男子同时追求一名女性，争风吃醋。21号的深夜，两人相约在村子里的大庙空地上谈判，不料蔡姓男子无法到场，由31岁的哥哥独自前去赴约，不料竟然被高姓男子一伙十几个人打成了重伤，送医之后宣告不治。救护车赶到大庙旁的空地，紧急将被打成重伤的蔡姓男子送医急救。不过院方抢救两天，最后依然宣告不治。看到半夜的事情，在这边半夜附近晚上都比较不会有人来。这里乡下8、9点就没什么人了。对，很淳朴的乡下了，怎么出了这种事情？谁知道？还带到这边来，那么气势，涉及一件刑案，然后法院开搜索票叫我们来执行搜索。案发不久，警方巡线找到行凶犯嫌，花莲寿丰乡丰里村7月22号凌晨发生命案，两名男子同追一女，争风吃醋。原本相约21号深夜要到村子里的大庙空地谈判，不料蔡姓男子无法到场，由31岁的哥哥独自前去赴约，没想到被高姓男子伙同十几个人打成重伤，送医后仍然宣告不治。蔡男迟未到场，由蔡兄独自赴会。高男等人气愤之下，伙同10名共犯联手殴打蔡兄后逃逸，造成蔡兄身体多处损伤，送医治疗，于7月24日晚间宣告不治。高姓男子等犯嫌到案之后坦诚犯行，检察官侦讯后认为涉案的高姓、曾姓两名男子有逃亡灭证、串供之余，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获准，全案依杀人、妨碍秩序等罪嫌持续侦办中。记者徐立行，花莲报道。